们今天来测试一下那个双64的米格29，它的挂弹飞行。好，挂弹飞行。它现在的话，我已经全机挂弹了，全机挂弹。好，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飞行情况。OK。 它前轮，它这个腿很 Q 很 Q， 非常 Q， 非常 Q， 避震的效果非常好，飞机这样前进的时候会摇晃摇晃的，非常 Q。后面就比较硬了。然后飞弹挂上去以后，个人觉得它在空中的感觉，没什么太大的差别，只是在降落的时候可能需要再带一点速，因为它降落的时候它的风阻会比较稍微大一点。 对啊，所以你在降落的时候稍微带一点速，这样子，它会降落的姿态会比较漂亮。OK， 嗨，大家好，来这一台那个双64的蓝箭米格29，现在我用没有挂弹飞行，哦，没有挂弹飞行，然后它的涂装，哦，就很明显的很漂亮，它就没有那个挂弹把它阻隔起来，然后飞行的速度会更快，因为它少了风阻。 对，然后这样 ，OK， 直接就上了。好，来，我们再起飞。
跳的比较大。来看一下这边，它电池仓的位置。我的接收器是在放在这边，然后我3500的电池差不多放在中间绑带这个位置。对啊，4000或4200，我是退到最后面，这样子。OK， 介绍完毕。这次我们用4000的飞行，4000电池。 4000电池放的位置。来，我4000的电池放的位置是在最后面，这是4000的电池。 4000的电池，我是放到最后面。OK， 那这样介绍完毕，拜拜。